你知道吗？很多人都以为骨质疏松仅仅是年龄增长导致的，可实际上并非如此。有时候是我们的骨骼缺乏营养，就像它饿了一样。今天我要跟你分享一个古老又神奇的天然养生秘诀，那就是无花果干。每天只需挑选2到3颗无花果干，把它们放在清水中浸泡1夜，第2天清晨空腹吃下，这就仿佛给我们的骨骼披上了一层甜蜜的铠甲，为其提供坚实的保护。无花果干蕴含着多种对骨骼大有益处的营养成分，其中的钙、镁、磷等矿物质能够像勤劳的工匠一样有效增强骨密度。它所含的天然植物激素还可以调节内分泌，帮我们稳稳地留住骨骼中的钙流失。除此之外，无花果干还有促进消化、提升精力的功效，让你一整天都神清气爽、轻松自在。大自然早已为我们精心准备了这份治愈的礼物，现在就看你愿不愿意每天都给身体补充这份甜蜜的修复力量啦。